嗨，大家好，我是 S 观展。那么今天我们来试一款全新的游戏。这款游戏是什么呢？可能大家现在摸不着头脑，但大家看这个，我们看一下这里面的枪啊。我先看一下这里面的枪。这个枪不知道看着是否有玩家觉得眼熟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名字：天使城领跑者。天使城领跑者，天使城是哪的？这个机器人胸口有个笑脸，哎，是不是越看越熟悉了？没错，这是泰坦陨落。泰坦天降，或者更准确的说，这就是泰坦天降的一个外传了。什么外传呢？大逃杀外传。没错，这款游戏专注一个模式 Apex。 Apex 是什么意思？就是这个游戏的大逃杀，20个由三人组成的小队同场竞技，只有一支小队能活着走到最后。这是在泰坦陨落世界观下的一款大逃杀游戏，它的全名叫 Apex Heroes， 也就是 Apex 英雄、顶点英雄、尖峰英雄，你想怎么叫它都行。它的正式名字里并没有泰坦天降这个名字啊，不过从这些物品啊，还有官方表态说它就是泰坦陨落宇宙中的一款游戏。那么废话不多说，我们直接带大家看一下训练吧，大家看一下训练吧。 OK， 我看一下，选一个别的，我们这次选一个这个恶灵，我们选恶灵，我对这个角色很感兴趣啊。我们选恶灵的训练 ，OK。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游戏到底是怎么玩啊？因为你如果不看训练，你可能有点看不懂，就是有可能的。哎，可以跟他看到这个引擎啊，说不定还是起源引擎啊。Welcome to Apex Legends. I am Bluthunder. You can call me Bloodhound. Let us begin with basic movement. Complete the checklist on your. 能把引擎、起源引擎、CSGO 这种起源引擎爆改到这个程度，也是非常厉害。而且在主机上呢，分辨率是不是 4K 我不知道啊，但是60帧是肯定。我们来看一下基本动作。下滑。Inside the territories, you can find supply bins that carry weapons and resources you will need to survive. 补给箱。Open one. 碎片手雷，铝热剂手雷，注射器乘二。Your HUD will show what you have equipped. Follow the checklist to access and cycle through your inventory. OK， 我们来试一下碎片手雷是什么样子。碎片手雷就普通的高爆，然后看一下铝热剂手雷是什么。这儿铝热剂在泰坦天降原版里是烧那个泰坦用的，这一次看来是一个群伤的一个阻隔型的武器，使用医疗箱。武器，轻型弹药2301卡宾枪。我们可以选一把次要武器，转换者冲锋枪，我们拿一把这个。我们来试一下滑步，哎，这边 OK。 又长按用另一把武器替换是吧？You can ping different locations, objects, and enemies depending on where you are looking. Follow the checklist. 标记位置。双击标志敌方位置。标记武器。
标记弹药，长按使用标记菜单。你看到这个游戏的画面还是非常，即使用了起源如此古老的引擎，居然也能展现出这种情况。当然我有可能说错，哎，大家看那个东西，那东西是什么？但我有可能说错，因为我只是看的这个画面和泰坦天降二比较像，因为泰坦天降二是起源引擎，但这个游戏是什么引擎，说实话我并不清楚。有可能是，我觉得他们不会突然就换引擎。I'm excited to fight you in the ring, but first, let me give you some helpful tips. Working together in a squad is very important and very fun. Here is your squad mate, a digital utility Mach-Man intelligent example, or dummy for short. During a match, you or your teammates can get knocked down. But don't worry, with skill, everyone can have the chance to be revived. Just approach your dummy and hold the prompt button on your HUD to revive them. 急救。哎呀，没，我提早放手了，很尴尬。Great, welcome back, dummy. Now here's a good thing to know. Each one of us has a unique tactical ability. You are Lifeline, and you have a health drone that distributes health to anyone next to it. Give it a try and heal your friend. Just hit the tactical button on your HUD. 哦，大家都有一个治疗无人机，是这意思吗？哦，不对。是哦，大家看左下角这个训练，默认用的是医疗兵啊，这个训练只能用医疗兵，怪不得我们的技能是医疗。Don't worry too much. You still have a chance to bring your friend back. Approach dummy's stash and grab their. 大家注意，这就是这个游戏的特点啊！即使你的队友已经真的死透了，你的队友已经变成这个。变成核了，已经落地成核了，你依然可以把它复活。怎么复活呢？ Great. You can use that banner to bring back your friend through any active respawn beacon. 我们 approach the respawn beacon and when prompted, hold for activation. 我们拿走他的这个信标之后啊，我们走到我们要战场上找到这么一个上面有这个飞船全息投影的站点，然后长按使用这个信标。Be careful.这个期间你不能移动。这个游戏的好处就是如果你死了，你不再必须要看着队友了，你可以直接被复活。你看到这个 drop ship 这个穿梭艇就来了，然后会把你复活的队友呢直接再次空投到战场。但他们这个时候是没有武器的，所以你要准备好在地上扔几把武器给他们。Welcome back, dummy. Here's another thing.Like our tactical abilities, as each of us has an ultimate ability that you can use when it's ready. That delivers all types of defensive loot from large health kits. Looks like dummy needs some body armor. Call in your lifeline package to help. 补给兵的就是医疗兵的特殊技能是呼叫补给呀、啊。Here it comes. 呼叫补给能直接调一些好物品过来，大家可以看到那个轨道上面这个。狙击枪枪托。注射器。击倒护盾。你看到这边可以看到一些配置什么的，这是菜单了、啊。这里有护甲槽位。被击倒时提供定向伤害保护而已。狙击枪枪托、枪管、弹夹、瞄准镜等等。OK， 我们的训练任务就这么完成了。接下来我带大家去一场实战，我们去看一看实战会如何。哎，对，我要用恶灵，还是职业士兵先悠着点吧，要不咱，是吧？我们用这个。
这个赏金猎人啊，猎犬。这个 EA 最近很迷啊，因为这个游戏是在宣布的同一天就上架了，直接没有它的宣传片放出以后，马上这款游戏就上架全平台了，包括那个Xbox One、PS4 和PC 的 Origin 平台全都直接上线了，没有任何的预告，之前没有任何的官方宣传，直接就搜一下就上去了，很神奇啊。OK， 我们进来。滑索枪的绝招技能可以帮助小队一起行动。等待玩家。OK， 游戏开始。选择传奇。哦，我是第三个选的，一开始是抽奖，因为你一个队不能重复，一个队是三个人。我选恶灵吧，这样。现在大家反正都不会玩啊，我的小队都是零击杀，都是新人，没啥可说的。This is your champion。在上次比赛中 It's time. I'm the jump master. 我是跳伞指挥官。 Let's make a choice. Land here. 我带队跳这一次。我们能不能跳到运输船上？能不能跳到运输船上？运输船上有好武器。OK， 漂亮，我们到运输船上来了。有人和我们一样降落到船上，我一开始还不知道他是敌人，我天，真的智障。狙击枪枪碎片手雷。头盔，有霰弹枪，太好。我这个延迟有点恐怖啊，大家感受到没有啊？我这个延迟真的有点恐怖啊。我们小队还行啊，看来这一次我们在这个运输船上。哎呦，我差点掉下去了，妈。这我们现在就在这船上待着吗？他们在底下厮杀，我们就在这上面悠悠闲闲，是这意思吗？我正好试一下我技能啊，意思应该是。I need help. 我可以试一下技能，是这意思吗？
我掉下去会不会死啊？还是不作死了，不要当猪队友。哎，他们咋就下去了？啊！ Copy that. 我去增援。哎，看到紫色的东西啊！哇，这个可以，这个可以。和平。捍卫者霰弹枪，这是啥？哦，这是那个，这是一根绳索。我杀了一个人，还剩18个小队，还剩43个人了。这边还有个补给箱。怎么感觉这么空旷？我们现在只遇到了一波敌人。Rings out too far. 45 left.哦，安全区哦，我们要去安全区，我懂。我有声音听。大家看我们的地图上那个安全区是有安全区的，我们只剩24秒了，快！怪不得这块地方没人了。忘了，吃鸡游戏都有安全区的呀，怎么可能让你就在一个地图里跑来跑去？现在我们进入沙漠地形。第一回合要结束，我们已经进入第一回合的地方。Patching myself up. The champion made a poor choice. OK， 我拿到防弹衣了。一个补给箱，我们待在一起生存几率比较大，真的不要分开，分开太危险。这室内地形很复杂啊，这个游戏真的，你看这室内地形这么四通八达的房间全是。这地方箱子有人开过，有危险。
round two, beginning ring countdown. 我要去出发了。安全区再一次缩小。后面那俩人怎么不跟过来？现在击杀最多的人已经死了，很尴尬。看一下这个区域，这个区域不大了，其实。但我们队现在零伤亡。哇，这个延迟太恐怖了，真的。哪儿传来的声音？我去和队友会合。我的技能还没用过呢，说起来，我终极技能准备好了。我们这一队风平浪静啊，现在，我估计大风大，这是暴风雨前的寂静。只剩二十个人。哎，我们这个人有这个技能啊，快！嗯，刚才。干死一个！没有弹药。哎呦！Heads up, new kill leader.
freshen myself up a bit.需要再一次出发，安全区又缩小。技能跟他试了一下，有一个是放传送门的，你只能直接传到你指定的一个地方，刚才传送门没放好，很尴尬。就跟着他走。Old Father, give me sight. 这怎么有个补给舱？哦呦，金甲，我的天，金背包，医疗箱，爽到的这些。太尴尬了，不会用技能，开了技能不知道在干啥。我杀了一个人，不过我们接下来观战一下吧，我们看看别人怎么玩的，我看看别人怎么玩。看一下别人的吗？太太一直在给自己扎针。只剩两个小队，马上就要最终胜负。一出门碰到毒圈可还行，我的荆棘装甲就被他这么捡走了，气死我了。这延迟已经爆了，这人在干嘛啊？OK， 最终的圈已经变得非常小了，现在可以看到。
这种图阴人，这个图阴人阴的可太惨了。大家看那些房间，就走几步就有一个敞开的房间门，这里面全可以阴人。我这个游戏因为今天因为几个小时之前才刚上架，我估计再过一段时间等玩的人多了，玩的人熟了，全是老阴逼呀，全是老阴逼呀，肯定。猜都不用猜，这地图太完美了，实在是。室内的这种，要是决战圈在这种地方，哎。这两队都不是好惹的，看来。我们不能看别的队吗？难道意思是？好像不行啊，好像只能看。可以看到这个地图整个很大，然后现在只缩到这一个叫集市的地方的其中一个圈。他是这个不知道啥，我不知道这个技能是啥。我们现在非常的。紧张。发生了啥？他们从山上袭击下来的，哇，这个虽然没打过，但这个战术真的值得赞赏。直接从山上走，哎，有扔了手雷过来。等等，这延迟咋了？这是。哎呦，打这么半天没打过。不行了，哎，这个不行，哎，最后还是把他们打。我方就很惨了，全军覆没。